很多朋友问我，新加坡是不是没钱了？为什么一条仅仅21.5公里的路，修了整整10年，还要砸下超过74亿新元？平均每公里造价超过3.4亿新元，这简直是在用金条铺路。但我要告诉你一个残酷的真相，这74亿，政府根本不是为了让你开车更快，恰恰相反，这笔钱是用来彻底废掉你的私家车霸权的。别被南北交通廊道这个听起来极其高大上的名字骗了。很多人看新闻，看到高架、隧道、快速路这些字眼，下意识就认定这是一项利好有车一族的德政，大错特错。当你去深挖这74亿新元的预算流向，去拆解它的工程图纸，你会发现所谓的南北高速公路，本质上是新加坡政府给私家车挖的一个巨型下水道。当路面被无情收窄，当你发现地面的私家车道越来越少，红绿灯越来越不友好，你就该明白，政府在通过最暴力的物理手段，强行把你的车赶进那12.3公里长、不见天日的地底囚笼里。很多人在网上大肆诟病这个工程延期，从2020年一路拖延。现在官方给出的时间表是2027年高架部分通车，2029年隧道全线贯通。10年修一条20多公里的路，很多人骂效率低下，但这根本不是效率问题，这是在新加坡人口最稠密、商业最繁华的城市主血管里做一场极其凶险的换心手术。施工团队要在5级芝麻坚硬的花岗岩和极度松软的海洋粘土之间来回切换，同时还要保证地面每天几十万辆车的通勤不瘫痪。稍有不慎，整个北部到市中心的血液循环就会彻底停摆。政府宁愿忍受10年的阵痛，宁愿把预算从最初的70-80亿追加到现在的规模，也要把这条路修成。因为它割掉的是私家车在地面上的生存空间，重塑的是你未来20年的财富流向。回想一下曾经的无槽中心，那些标志性的红绿蓝黄彩色祖屋，曾经是多少人心中不可替代的新加坡记忆。但在南北交通廊道的推土机面前，他们必须消失，没有任何商量的余地。这根本不是一次普通的城市拆迁，这是为了给这条廊道让路，整个城市版图不得不进行的切除手术。直接看当年的硬核数据，2011年政府第一次宣布南北大道的路线，直接触发了大规模的征地令。到了2016年，为了配合工程从高速公路升级为交通廊道，政府再次挥动土地征收法案的大棒。无槽中心的567户居民和137家商铺被强行清退。新加坡政府为了这条路动用了最强硬的法定权力。这说明什么？这说明南北交通廊道根本不是一个简单的基建项目，它是新加坡车倾城战略最核心的物理分水岭。为了实现压制私家车的目标，政府连地标建筑都可以毫不手软地抹平。这种为了长远规划而无视短期排异反应的手段极其冷酷，但也极其有效。很多人看这种新闻，第一反应是政府为了缓解北部的堵车，真是下了血本。我直接告诉你结论，南北交通廊道完工之日，就是私家车主的噩梦开始之时。政府砸这74亿修路，底层逻辑是为了让地面变得更难开，通过切除私家车在地面上的路权，制造巨大的通勤痛点，从而倒逼你，逼迫你只能乖乖去坐地铁或者公交。我们要彻底看透这个阳谋，就必须把南北交通廊道的3层结构扒开来看。这根本不是一条路，这是一个极其严密的阶层隔离系统。它重新定义了未来新加坡的路权分配。最底下是12.3公里的地下隧道，我前面说了，这是给私家车准备的地牢。中间的地面层是长达21.5公里的全岛最长公交专用道和自行车骨干网。这是政府赏给公共交通和绿色出行的真正高速公路。最上面是8.8公里的高架桥，用来疏导北部边缘的重型交通。全线设置了16个入口和17个出口，精准覆盖了雾兰、三巴旺、义顺、红帽桥、碧山、大巴窑这6个北部和中部的主要城镇。直接看未来的真实场景。以后你在地面开车，旁边就是宽敞得令人发指的公交专用道。你会眼睁睁看着双层巴士以极高的时速呼啸而过，而你花了几十万新元买来的私家车却被死死限制在狭窄的单行车道上，或者干脆在某个路口被强制导入地下隧道。地面上阳光明媚，绿树成荫，全是骑自行车和坐公交的人，而你只能在地底吸着尾气排队。
这种极其强烈的心理落差和物理隔离，就是政府在图纸阶段就设计好的阶层对齐。他在用行动告诉你，有车不再是大爷，坐公交才是这座城市的 VIP。现在的诺维纳到纽顿路段灰尘漫天，噪音震耳，交通常年处于半瘫痪状态。正在经历这场10年阵痛的本地朋友，你们在现场吗？这10年的施工到底有没有改变你们的生活轨迹？大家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你们觉得这74亿花的究竟值不值？要看懂这种近乎残酷的降维打击，我们就必须透视它背后的底层逻辑。为什么新加坡政府能顶住这么大的民意反弹？死磕车倾城战略，因为新加坡没有退路。看一组最致命的数据，新加坡的土地面积只有730多平方公里，而道路网络已经占用了全国12%的土地，这个比例甚至超过了住房用地的占比。到了2026年以后，随着人口进一步逼近，甚至突破600万大关，如果继续放任私家车增长，如果不通过极其暴力的基建手段强行压制路面车流，整个城市将在极端的密度下彻底死机。所以，搞南北交通廊道，搞路权重新分配，对新加坡来说根本不是一道选择题，而是一道关乎国家机器能不能继续运转的生存题。那么，这74亿的账，政府到底是怎么算的？很多人觉得花这么多钱修一条限制开车的路是血亏，那是你根本不懂新加坡的土地财政闭环。当你把21.5公里沿线的私家车道缩减，把路面泵站拆除，腾出来的哪怕是1米宽的狭长地带，在市区和成熟市镇，其潜在的土地价值都远远超过这74亿的建造成本。更可怕的是它带来的财富转移效应。义顺、三巴旺、红帽桥这些传统意义上的北部偏远地区，因为这条公交大动脉的打通，通勤时间将直接缩短10到15分钟。这15分钟的时间差换算到房地产市场上，就是实打实的祖屋和私宅溢价。别只盯着那74亿的工程造价，你要看这21.5公里沿线被强行拉入市区半小时生活圈后所爆发出来的惊人房产增值，这才是政府敢于砸钱，敢于承受10年骂名的真正底气。再往深了看，这里面还藏着一个极其隐蔽的制度死角，也就是新一代公路电子收费系统 ERP 2.0 与南北交通廊道的无缝联动。政府花了几十亿把你的车赶进地底隧道，真的只是为了腾出地面空间吗？太天真了。当你把车开进那条12.3公里、没有任何岔路可以逃避的封闭隧道时，配合已经全面强制安装的 ERP 2.0 车载单元，政府的卫星计费系统将对你实行最完美的瓮中捉鳖。基于行驶距离的收费模式，在隧道这种单一轨迹里，精准度将达到100%。南北交通廊道全线贯通的那一天，就是 ERP 2.0 全面收网、按距离抽血的时刻。你以为你是在享受基建带来的快速通道，其实你是在主动进入一个极其精密且无法逃脱的收费陷阱。看懂了南北交通廊道，你也就看懂了未来20年新加坡的生存法则。新加坡的基建从来就不是为了方便某一个个体，而是为了实现整个国家机器运转效率的最大化。这74亿的工程本质上是一场极其精准且冷血的社会实验。它在用钢筋、水泥和政策法规明明白白地告诉你，在这个城市，私家车早就不是什么身份和地位的象征，而是一种极度消耗公共资源、必须被严厉调控和打压的负面资产。如果未来的新加坡地面最优质的路权完全属于公交和自行车，开车成了一种必须忍受拥堵、必须缴纳高昂按据收费的奢侈惩罚，你还会砸下10几万拥车证去买一辆私家车吗？或者说，你觉得这种依靠强权和重金砸出来的车倾城，到底是城市文明的终极进步，还是对个人出行自由的粗暴剥夺？大家可以在评论区聊聊看法。我是阿明。这期关于南北交通廊道的硬核拆解，仅仅只是新加坡未来20年财富和阶层游戏规则的冰山一角。如果你不想在未来的置业、出行和生活决策中被这些隐秘的政策降维打击，订阅频道，我们下期见。下期我带你深度复盘，除了这条路，新加坡政府还在哪些你看不到的城市规划里悄悄埋下了重塑你阶层地位的雷？